哇，6年级的哥哥好高啊，好成熟啊，跟大人一样。我都6年级了，我们这一代怎么没有像以前一样高，还都那么幼稚？不是3年级的都这么矮吗？哇，还是9年级的哥哥成熟呀。我都9年级了，我们这一怎么还是那么幼稚？感觉这6年级的小屁孩好傻啊。你是不是谈恋爱了？没有。你就是谈恋爱了。怎么可能谈恋爱了？你肯定谈恋爱了。怎么可能谈恋爱了？你笑的不对劲儿哦，跟哪个朋友聊天那么开心，是不是谈恋爱了？不是，我在跟闺蜜聊天呢。哦，我不信。盘点学校里那些令人羡慕的体质：一、吃不胖体质，炸鸡汉堡不停吃，饮料奶茶当水喝，但一称体重。怎么又瘦了？牛逼！那我还活啥呀？跳了，兄弟。二、不近视体质，手机玩的比谁都多，写作业离得比谁都近。上，我去，你挺牛逼克拉斯啊。三、学霸体质，上课是不行的，推高低啊，推高低！游戏是天天打的。小明100分，第1名。可是我也没学呀。请选择你在学校午睡的不同状态：1、无法入睡型。